终于等到我的行李了，而且是两个都回来了，太好了。刚刚 FedEx 打电话给我，然后我出去外面门口看的时候，我想说，哎，怎么不是 FedEx 的车，是一个瞎弄行李车？就在那边探头探头，他就一打开门，里面全部都是遗失的行李，然后他就问我是哪两个，我想说两个，耶，就是我的两个行李回来了，终于等了从8月12号到今天9月1号，超过2周多了，天哪，终于到了。这完好无缺，希望。现在就是一样都变一样。哇，那也一样。不过至少东西是回来的。对，这个我查一查，应该是还可以。他那时候还跟我说，这个有可能没找到，哎，吓坏我了。我拿到我的行李了，哇，很脏。可是还是轮子是完好的，我觉得已经很清晰了。查一查，真是的，转机就是很容易发生这种事情啊，像阿姆斯特丹或者是在英国这种大机场，很容易就行李遗失，我就上网爬了非常多的文，已经很多人行李遗失，可是我等两个礼拜才拿到，真的是有多久了，现在把它擦一擦。好，那我这一次呢，本来是想要开箱一个我们从台湾带回的什么东西的一支影片，可是因为我们的行李呢等了超久才来。所以我现在就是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行李遗失怎么办，然后还有顺便开箱一下我这一次的东西里面可能有一些东西要过期了，然后还有开箱一下我们这里面带了什么东西。那现在跟大家说一下我们为什么会行李遗失呢？我们总共是有一个人2箱行李，所以 total 是有4件行李，然后我们是搭华航的飞机，然后到英国 Heathrow 机场转机，然后在转机的时候呢，我发现他有跟我们确认我们的行李数量是4件，我跟他说是 4， 我也跟他说是4件，可是呢他行李牌有2张跟2张是贴在一起的，他下面2件就是这2件就是都没有找到，我觉得他就是因为行李牌两个粘在一起的关系，所以他在下一张他没有帮我们 key 到转机到阿姆斯特丹机场，所以下面那2件行李就是这2件都不见了。来看一下我们带的东西，这还完好吗？哎，这还用一个袋子给你装的，我们的名字他用另外一个袋子给你装的。先来说说看这一件行李，这一件是记在阿丹的名字下面，这一件呢是最先找到的行李。我们抵达荷兰之后，隔了3天，阿丹的公司信箱收到了一封信，荷兰航空的地勤人员寄给阿丹公司的信。为什么会寄给阿丹公司的信箱呢？因为我完全没有留任何有关阿丹公司信箱的东西。其实他就是在这个行李里面有放阿丹的名片，有一叠，所以他就寄到他的信箱这样。他寄信来的时候，他跟我们确认我们这个里面是有什么东西的这样子，然后再来就是一些像阿丹的 T 恤啊，然后冬天接下来荷兰也是快要变冷了，然后冬天的衣服什么，然后还有这个蛋白粉啊，是厂商提供给我试吃，我觉得很不错，所以我特别想要带来荷兰运动完之后吃的。那我等一下就可以顺便吃。对，因为它有很多种口味，我就看。哎，有茶的，然后还有芝麻，黑芝麻口味，然后米浆，这就是台湾味的味道啊，然后我就蛮喜欢的。然后它还有附的杯子，所以我就想说，那就摇摇杯，我们这边也没有摇摇杯。它重点不是它是什么植物蛋白？哦，对啊，它就是植物蛋白粉啊，就是我在台湾有试喝，就是它就不会有太浓的一些比较腥的味道，我就觉得很蛮可以接受的，所以我就把它带来。然后还有我的电动牙刷。我想说最近刷牙都刷不干净耶，就是我电动牙刷想念。电动牙刷是其中一个念很久的东西。对呀、啊，然后其他东西至少是买得到啊。电动牙刷买得到啊？你住在飞利浦是不是？是啊，可是没有这款的，而且就贵啊。然后还有冬天防水。雨衣很重要。对，雨衣。尤其是橘色的。对，好，你这一箱大概是……啊，我那箱这么不重要、啊？没有，你这是零食啊。哦。来看一下，这我们带了什么？我们最喜欢的零食，我想零食歪七扭八了。就是我们的行李是先。被荷兰航空拿到，所以他就寄信给我们，然后他有看我们这里面有什么东西，所以他就是把零食全部放在他们自己的这个袋子里面。来看一下我们带了什么零食，碳味鲜都碎掉了，有对啊，
然后孔雀饼干，我蛮喜欢孔雀饼干的复古的。对，哦，这个也是很掉了。然后咖喱，咖喱这还好没有烂掉。七七乳加这个也不会烂掉的。然后新贵派，然后再一个还是一样，还有一个 topic 水壶架，我们的 Airtech 水壶架，然后还有零食。然后科学面，又要给丹尼的科学面。对，那时候 Danny 来我们家，我们特别买这个要来给他吃的。然后他现在已经回台湾，可以吃到无限科学面了。然后卤肉干，然后乐事这个口味的乐事，阿丹喜欢的干的香菇，对，煮东西的时候很需要的。然后我们去拜拜，拿了一小包的米，也拿来这边吃保平安。然后还有这个芒果干，是我们喜欢的这一家，因为在欧洲这边吃到芒果干跟台湾吃到的有一点口味不一样。然后还有这个吃饭配的沙沙沙的维力炸酱面，这个是因为之前 Linda 他们来欧洲两个多月，他们很想念的，我本来是要拿给他，结果现在是变成我们自己吃了。然后我还买了一罐辣椒酱带来，就是煮牛肉面可以用的。还有这个一枚小羊羹也是古早味的，这个我想说我们去出去玩可以吃。好，那现在呢再来开箱我这一个本来我以为真的找不到的一个行李箱。对，本来以为可以换2000块欧元。对，这个行李箱是我觉得最好推，我很喜欢，而且它是黑色的素面款，我觉得很棒。然后这个行李箱呢，它真的是算是这一次最多灾多难的一个，因为我从 report 我的两个行李不见了之后呢，这个是一直找不到的。我们到了荷兰之后，过了一个礼拜之后，我们又去冰岛，然后再回来，又经过阿姆斯特丹机场。我再去阿姆斯特丹机场找工作人员，然后工作人员带我进去里面他们那些 storage room， 总共几乎有三个 storage room 都是遗失的行李，然后他就带我进去一个一个看，都找不到这一个。我在那时候真的是觉得哦，无望了，无望了。在这中间呢，除了我就是打入我的 report number 之后，看我这两个行李箱的下落之外呢，我就是还有打电话一直打去问。一直打去问说，哦，我这两个行李箱现在的状况是怎么样？因为它不只是在网络上，它那个状态不清楚之外，我这个几乎根本就是没找到，电话几乎是打不通，然后发 email 也是打不通。对对，所以碰到这种事情呢，就是打英国的 British Airline 电话。对，因为我一开始呢都是打阿姆斯特丹的行李遗失的中心的电话，那边全部几乎是没有人接，不然就是我等了两个小时，电话都在 on hold。 因为我这两个行李呢是根本就连 key 都没有 key 在系统里面，所以我那时候打进去，终于打进去之后呢，还要在那边对我的资料，然后才做成一个 report。 如果这两个行李一开始就有被 key 在系统里面的话呢，你就可以自己在系统里面做一个遗失的 report， 就比较不用像我这样一定要打进去然后才跟他说，哦，我要做这两个行李的 report。 重点就是我们那时候到阿姆斯特丹机场的时候已经是晚上了，所以那边工作人员都不在了，所以我们才会需要去打电话做 report。 不然的话，如果工作人员还在那边的话，当然是一定要现场解决，不然你电话根本就是打不进去。 Approximately 3 minutes, please hold。然后跟大家说，如果真的是在阿姆斯特丹遗失，然后在英国转机的话，最好是打英国那边的电话。然后重要的就是要先有你的遗失行李的 report number。 好，那我现在就来开箱一下我这一箱是装什么东西吧。一个毯子，这个是阿丹很喜欢的一个毯子，因为冬天要来了。然后这个毯子非常舒服，毯子呢是 Little Giraffe 的毯。然后这个我带了一个延长线，它这个是欧规的，欧规的插头。然后它这边呢是国际通用的。然后重点是它这里还有这种新型的 Type C 的，跟这种 USB， 我觉得很方便。表姐借我的书，她觉得她的心灵导师的书，所以她借我。然后一些我的运动服，你看你的长袖的车衣啊，我白色的都放在这边。然后还有一些我觉得在这里很适合用的防晒，然后这种湿纸巾的卸妆巾我觉得很好用。然后还有我的运动衣服，还有泳衣，因为在这里我根本找不到我尺寸的泳衣。我还有一个小电脑放在里面。然后我的衣服，长袖的衣服，这个是运动的衣服，
还有我的电动牙刷。那来跟大家说一下，一次行李之后怎么办？我觉得如果是去旅行的人，当然会非常的慌张，因为他全部里面的东西都在里面，他要换洗的衣物全部都在里面。我觉得第一个呢，就是准备一个 AirTag， 然后第二个呢，就是准备一个小名片，就 不一定要是名片，就是上面写你的姓名，然后电话、联络方式这样子。对，不管是里面要藏一个，或者是外面比较明显一点的地方的。如果像是我们这样子比较衰一点，这两个行李完全在系统里面找不到的话，那就是非常麻烦，因为一定是要得要打电话进去，你不能在线上就直接做你的 report。如果是你这两个行李是有在系统里面找得到的话，那你就可以直接在网络上做你的 report， 然后你就会得到一个 report number。 这样子你之后去 tracking 的话呢，或者是打电话进去询问的时候，你就只要给他 report number 就可以了。那打电话呢，我觉得就是两种。第一种呢，就是打给你飞去的那个机场，那个机场的行李遗失柜台，但是我觉得这个可能会非常难打通。那第二个呢，比较好打通的方式，就是直接打去航空公司。然后我最近呢，就是在网络上爬了很多文，他们可能有一些是在旅行的啊，那他们就会收集一些发票啊，他们生活需要的穿的啊，还有化妆品啊，这几天需要用到的东西，他们就去买。然后买了之后呢，跟航空公司做 claim， 你就可以拿这个发票去跟他说，哦，你把我的行李 delay 了，那我这几天需要用到的东西，你花到的钱，你就可以去跟他做申请这样子。那我们呢？然后我们是没有，因为我们就是待在家里，然后他们是去旅行啊，所以他们没有带到东西啊。Oh. 然后我们就在家里，我们也没办法去跟人家说，哦，我们什么东西没有用到。有啊，都没用到啊。然后我。然后我是看人家是他们去旅行，所以他们就是像是他们还去机场领行李这一趟的钱，他们也是可以去做申请的这样子。那去旅行的人呢，他们填的寄件地址呢就会是在饭店，然后去饭店的时候呢，那你就可以跟饭店柜台人员说你是有遗失行李，然后可能会寄到饭店，请他们帮他收这样子。那种一直在换饭店的不就很惨吗？对，然后我还有在网络上看到有人就是他一直换，他有换饭店，那你就要马上在网络上那个 report baggage tracking 那个地方呢登录去换你的地方，或者是机场电话打来的时候，你就要马上跟他说，哦，你下一站是要去哪里，然后你还要知道你的饭店在哪里，我就觉得那可能更麻烦这样。对，所以最好呢就是不要碰到这种事情。那为预防碰到这种事情，我觉得还是回到我们一开始讲的，就是准备一个 AirTag， 然后跟一个自己的通讯的方式放在行李箱里面。对，虽然说我们去阿姆斯特丹机场的时候也是看到很多人他里面是有放 AirTag， 还是被遗失在那边，可是至少是你知道你的行李是在那边，然后你可以去机场领取这样子。那我这次带回来的行李呢，就是因为我六月的时候已经先来荷兰，然后住了一个多月之后呢，我觉得还少了什么东西，然后刚好呢八月多的时候又可以有再回去的机会，所以就再带了一些东西过来。所以我就带了大部分是吃的啦，然后跟冬天的衣服，因为上一次来的时候我都只有带夏天的衣服。对，大部分是零食，孔雀饼干，睡觉浪味仙，这可以 claim 吗？然后我们的小潘不见了。好，那我们这支影片就到这里啦，那希望大家都不要遇到行李遗失这种事情，然后也希望这支影片对大家有帮助。那喜欢我们的影片，记得按赞、分享、订阅、开启小铃铛哦，拜拜。